据中国国家税务总局浙江省税务局网站20号消息，近期浙江省杭州市税务部门经税收大数据分析发现，网络主播黄威涉嫌偷逃税款，在相关税务机关协作配合下，依法对其开展了全面深入的税务检查。经查，黄威在2019年至2020年期间，通过隐匿个人收入、虚构业务、转换收入性质、虚假申报等方式偷逃税款 6.43 亿元，其他少缴税款 0.6 亿元。据悉，在税务调查过程中，黄威能够配合并主动补缴税款5亿元，同时主动报告税务机关尚未掌握的涉税违法行为。综合考虑上述情况，国家税务总局杭州市税务局稽查局对黄威追缴税款、加收滞纳金并处罚款共计 13.4 亿元。其中对隐匿收入逃税但主动补缴的5亿元和主动报告的少缴税款 0.31 亿元处 0.6 倍罚款计 3.19 亿元，对隐匿收入偷税但未主动补缴的 0.27 亿元处4倍罚款计 1.09 亿元，对虚构业务转换收入性质偷税少缴的 1.16 亿元处1倍罚款计 1.16 亿元。日前，杭州市税务局稽查局已依法向黄威送达税务行政处理处罚决定书。